我们3个扒上了拉铁矿的火车，经过了1天1夜，来到了非洲沙漠深处的一个小镇，决定在这里补给一下。到非洲1个月了，这个小镇可以说是我们最喜欢的一个地方。现在我们所在的祖埃拉特，它其实原来不是一个城市啊，它原来是荒郊野岭，也就是因为发现这个矿之后呢，就围绕这个矿来建了一个城市。慢慢的有工人的后面慢慢有人过来做商业。做餐饮吧，就开始有人卖电器，然后卖家具，然后这个城市感觉还是挺舒服的啊，因为让我感觉就是有种淳朴的感觉，而且这个城市很安全，进城出城都有2、3道关卡啊，小偷啊什么的也都很少。现在在路边喝一杯咖啡啊，这咖啡是什么呢？就是感觉往糖里面兑一点水，这种感觉。就是糖浆里面兑一点水啊，来个煎蛋，这个煎蛋里面放点洋葱，然后很高端。这大姐也是，一看就是老司机啊，这手艺可以的。先倒点油，哇，这放多少油呀？这看的颜色有点暗黑，但是放点洋葱，感觉应该味道不会差，我觉得不会差啊。1份煎蛋2两油是吧？完了，加个法棍。毛里塔尼亚这个国家是以胖为美。体重不到150，怎么好意思说自己不容易？是不是？这个女人在这儿穿的很时尚啊！哇，不错不错，看起来不错。然后还来点酱，来点菜，这可以啊。咖啡是9毛钱一杯，这个30是吧？就是5块钱。不错，很有滋味。吃不出来，但很有味道。味道绝了，味道绝了，味道非常好。我知道我给了20。你们2个人70嘛？可以把这个借下刀子，把这个削一下。大姐，借下你刚才切面包这个刀子。好，谢谢。我需要把我的电动牙刷修剪一下。要不这牙刷好用的，这纤维非常紧啊，非常紧。修剪完以后又是一个全新的牙刷。老大哥帮我把这个衣服缝一下，扯烂了昨天。大哥帮我把这个衣服缝一下，我再把裤子缝一下。这大哥这个也是很喜庆啊，花好月圆，喜。电路设计也是很粗犷不羁啊，直接把这个电表摆在屋子里边。这个大哥是早就来到工业2.0时代啊，已经早的实现了电气化。非常专业这个设备啊，再也不用脚踏踏板了。我这裤子也负伤了，找大哥帮我把这个裤子缝一下，问题调整一下。花好月圆大哥又开始了自己的劳作啊，非常感谢他。果然工业2.0就是讲究细节啊，这个线都要换成黑色的啊。这个2.0时代，这个整体意识啊，这个审美啊，都得到了进步啊。这大哥工作起来也是一丝不苟，给我雕了一个同款牙刷啊。这个全天候的陪伴，这是全天候呵护你的牙齿。这大哥也是缝到了感觉就可以那种感觉啊，非常好。就是这个解决不了这个拉链的问题啊。工业2.0化的设备，因为都是批量机械化生产，所以解决不了这个手工时代的问题啊。我们还需要去找到这个工业化革命之前的这个人民去帮忙解决这个拉链的问题啊。谢谢，不用找，不用找。这大哥还是在工业1.0时代啊。这个纯手动啊，纯手动。这个大哥就不如给我缝那个大哥格局了啊，感觉设备都落后很多。我这妹妹这儿喝个咖啡啊，咖啡啊啊。对，这个显然还是在这个工业化之前的时代，摁一下蹦一下啊，蹦满一杯需要很久很久。Beautiful， shukran。它就像是糖精里面兑了点咖啡一样，这种感觉齁甜。
尖锐的甜，特别尖锐啊！干了。哎，你说这是啥饮料呢？这看着怪奇怪的，有这乳白色的，还有这个紫色的，而且都是20饮料瓶、矿泉水瓶子装的，但是矿泉水瓶子不知道是从哪儿捡的，尝一尝吧，挺奇怪的，挺好奇的。这个东西看给他20啊，给他找不着，这是啥？你觉得？不知道啊。我刚见有人买了嘛，但是我冰冰的，我觉得应该是喝的吧。喝完拉肚子呀？试一试，主要没喝过，看看啥东西。色素饮料。你觉得饮料吗？我感觉像蜂蜜啊那些东西，是不是？是不是？闻着味道是酸酸的。啊，乳酸菌的味儿。还行，可以接受，乳酸菌的味儿。还算高，应该10块钱吧。啊，找了我5块，15块钱啊。我要尝一下。这就像小时候吃的那种很便宜的雪糕。对。雪糕化了那个味道。我之前看过纪录片嘛，就是他们哪来这么多瓶子呢？就是小孩就专门垃圾堆里面收集，然后收集起来回去洗一洗、涮一涮，然后就往里面兑这个。别说了，说的我。但是洗过的，我觉得应该是洗过的啊。我觉得会给你洗吗？我觉得这姑娘应该是良心商家，看这个面相不像是坏人。看起来挺好的啊。看这个出租车都是奔驰，梅赛德斯，后面那个白颜色的也是奔驰。这国家的出租车都还是很格局啊，都是奔驰大奔。但我感觉相较于奔驰啊，后面都是奔驰，后面的出租车更加有格局。后面是新能源，吃草就行。清一色奔驰，哈哈，没有别的牌子。C 级 1.8， 柴油机。买了把小刀子啊，买了个小刀子来配套我的小牙刷，来配套我的电动牙刷。给了他50，他没钱找我了，他找钱去了。今天第2次给50找不开，刚才喝那咖啡就是给50找不开，破了半天钱，50是差不多8块9块多人民币啊！花巨款买个眼镜得了，我之前眼镜在叙利亚被那个给抢走了，而我有强迫症，我想买那款没买到，买个黑色的得了。这小哥非常好啊，他给拆了雕牌，然后拿那个眼镜告诉我那个不好，专门给我挑了个好点的，这款70。可以凑合 ，OK。你看啊，我的身高不到2.2米，这小哥身高盲测多少？买了个啥？嘎啦。新的还是旧的？旧的，二手的啊，多少钱这？400。这是冬天的手套，滑雪手套。扒火车专用。对。保护好我这双爪子。以中国新手套价格，在非洲买了个2手手套。划伤了，所以你要。但这个成色还行啊，8成新。伤痕累累啊，这贝塔。看我的指甲。不过我眼睛已经好了，看我的指甲也快好了。不容易，贝塔这姑娘不容易。虽然说年近50了哈，但是这个年近50依然奋斗在一线啊。你还不叫妈？现在这个右边呢，能看到这个401、402，这些就全都是矿工的这个宿舍啊。整个小镇都是围绕着前面那个矿山，这个里面各种设备就是来操作这个火车挡杆。铁矿就是烤肉毛里哈尼亚，撒哈拉沙漠，挺好吃的一股奶香味。欢迎来到西撒哈拉。